大家好，我们知道桃园除了有千堂之乡的美丽之外，还有各种别具特色的公园吗？那我们今天来到的是随桃园最大，而且是首都级的生态公园，那就是位于八德的大南森林公园。这里的前身是保一总队大南营区。那八德大南森林公园，它的占地蛮广的哦，有16.6公顷。那全区以教育、环境、娱乐为主轴，打造八德区的文化绿洲。园区内设置8块厝民俗艺术村，让旅人享受大自然的生活以外呢，还可以了解闽南文化以及传统文化。你们知道八德地名的由来吗？那就让我来告诉你吧。八德的旧名叫做8块厝，那当初就是有8个姓氏的人来到这边做开垦，那每个姓氏都各建一个屋子，就有8户人家，所以8块厝的台语就是贝地厝，那贝地就是现在的八德咯。好，我们现在来到的是儿童玩具图书馆，那这边就是可以借书的地方，那小孩来到这边都会很开心。那现在带大家进去看一下。哇，好多玩具呢！哦，是小朋友来这边玩。对呀。我们现在来到的是8块厝民俗艺术村。8块厝民俗艺术村是桃园首座推广闽南以及传统民俗的艺术村。那穿过闽式屋梁，就来到艺术村里的民俗大街，两侧以好戏登场8块厝为主题的装置艺术，有歌仔戏常见的人物角色，有武生、文生、花旦、劲角、丑角，象征戏台上的人生百态。这里总共有4个展馆，有语言推广馆、表演艺术馆，还有公益文创馆跟民俗节庆馆。那现在我们要进去的是语言推广馆，了解吧？接下来我们找到表演艺术馆。表演艺术馆是展示闽南文化的重要核心之一，有南北管、皮影戏、回偶戏、偶戏、歌仔戏等，另外也有偶戏互动装置，透过 VR 技术增加实境操作的实况感。再来是民俗节庆馆。
接下来我们赶紧去公益文创馆吧。这里是位于公园中央的生态水池，是滞洪池，兼具生态栖地、防灾滞洪与休憩功能，可以在这里观察水生鸟类，欣赏水生植物，提供游客游湖赏景，记录当地的美景。那在左前方的部分是半户外的教室。大南森林公园拥有7种栖地类型，自然生态非常丰富，动物以鸟类居多，其中包括珍贵的稀有保育类，规模是全桃园最大，被誉为巴德之肺。这里是蝴蝶花园，它利用蜜源植物吸引蝴蝶前来采蜜。那我先去采蜜喽。大南森林公园是个老少咸宜的好地方，园区内生态丰富，很适合大家来这边走走。那我们今天就介绍到这边啦，大家再见，拜拜。